东北季风影响全台降温，而在花莲玉里镇也因为东北季风，让秀姑兰溪河床扬起了风尘暴，整个玉里镇就像笼罩在沙尘之中，一片灰蒙蒙。而由于每到这个时节，就容易出现风吹沙，造成民众生活上的困扰。东北季风影响全台降温，而在花莲玉里镇也因为东北季风让秀姑兰溪河床沙尘被扬起，整个玉里镇就笼罩在沙尘之中，一片雾茫茫。沙尘暴整个笼罩玉里镇，强劲东北季风夹带河床细沙一路蔓延到富里乡，不论是住家还是停放在户外的汽机车上，都蒙上了一层细沙，天色灰蒙蒙的一片，行进交通能见度也非常低，即便戴上口罩墨镜的骑士也都受不了在路边临停。每年东北季风来临的季节，河床流域辽阔的秀姑兰溪就很容易刮起风吹沙。事实上，玉里镇的旧名为普什格，也就是当地布农族与阿美族语奔虎不是古音译，指的就是风沙滚滚之地。虽然大多数的居民都习以为常，不过对于有呼吸道疾病的人还有机车骑士，却是季节性的梦魇。记者石玉兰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